我们现在来讲一下花瓣的用笔。我现在画的这种牡丹花的花瓣，比原来更加更加放松一点啊，也更加随意一点。原来画的我们是讲到的是用笔原来我们讲到的是用笔的点写非常注意到的是提按还有宽窄，还有用笔的点写那么我们把这个关系可以再放大一点把它再夸张一点。一个是用笔，一个是调色。我现在本来我调色就很简单调2下就用了。如果我们想让它更加灵动更加的随意，我们不调了直接粘起来就用了就这样直接粘起来就用了。如果水分比较多我们就用吸水纸把笔根的颜色水分吸掉一点就可以了。然后如何我们才能把这个用笔加大把它变成更加随意一点的这个用笔那么就是要把这些用笔的动作放大加强比如说画这一笔在画的时候这个是有动作的，我们再加大动作的时候，我们会把毛笔接触纸面的力度加大一点点这个是把毛笔的笔尖、笔腰和笔根全用上了就把它夸大了然后夸大以后还不算，我们还要有连贯它才能够出现大家看到的我的这种牡丹花的这种连贯性还有这种随意性一个是加大，加很大大家看这毛笔已经接触纸面笔根都已经接触纸面，然后连贯性出现它就会出现这种感觉有一种气感觉有一种势这种状态出现。那么这种状态我们不断出现的时候，它就会形成节奏形成这种对比，形成起伏高低大小。所以我们把这个动作进一步加大的时候，需要这种连贯性大家看我把这个用笔加大而且加上连贯不管是什么形状，我们把它的形状加大了，这些形状它就出现这种状态比较多的一种形状还有这种姿态出来大家看我的用笔很夸张了就是粘起来的颜色用笔可以往上推我来一个慢动作的这样往上推，然后再往下来的时候，这个毛笔它已经闪了这个动作其实我经常会用这个动作，会把它加大它会出现各种形状在中途中，在过程中加上一点点动作比原来的更加夸张沾颜色沾起来就用了，不调示范的时候我画的还是相对小心一点，我自己画的时候更加放松就能够说明这个问题就可以了接下来我们画一朵清水的笔去掉多余的水分然后我们在沾颜色的时候我的特点是不调颜色的直接沾起曙红
啊，然后沾点胭脂，我就用了。这个颜色就堆积在这个毛笔上的。笔尖的颜色其实是很多很厚的啊。然后我们不调了，直接就画。画的时候我们要充分的把这一笔的颜色全部用完，一笔色啊，这是画写意画，也是画写意画需要锻炼的一种习惯，一笔把颜色用完，用干净啊。我们先画一笔，夸张一点啊。我一边讲，其实画的不够夸张的啊，我自己画的时候更加夸张。我们要把这个用笔连贯，而且要把这个颜色用完，找地方用啊。大家看我这个毛笔的连贯性，从开始到结束啊，都在跳动的出现。一笔这个花瓣从浓到淡出现的这种浓淡这种大块和这些小的点宽窄浓淡一笔全部用完，然后在这个基础上去调整，稍加调整就可以了不需要太啰嗦特别是写意的牡丹不需要在那里点得太久，但是如果没画好，那可能会增加多一点。我们这一笔颜色已经用完了，已经用到干枯了，然后我们再调一笔沾一点点水再调一笔。这一笔基本上最多调3笔就把这一朵花完成了所以这个很方便也很快也是我喜欢的这种感觉不啰嗦。现在我又沾了一笔比较重的这个颜色很重我们把这个重的地方加进去把剩下的颜色补充进来，这朵花就差不多了。刚才这一笔画出这个形状，我们现在又调了一笔我们继续把它画下去2笔基本上这个花就已经出来了这段时间我把我们这个牡丹又把它更加提升了一个度好，刚才我们调了这一笔比较重的，我们可以从花蕊的地方也是一样，把这个用笔连贯把这个重的地方继续加重，然后现在毛笔还剩下颜色那么我们就要去找地方用，比如说这个地方空白跟这个很重，我们可以再加这一笔，它会有一个过渡然后这里我们可以增加一下剩下的这个颜色，比如说这个花瓣和这个花瓣对比太大了我们在这里加一笔然后我们把这个剩下的颜色，这个地方过渡很突然，我们在这里再加一笔现在剩下的颜色就是找过渡的地方，因为最重的地方已经给中间了然后把这些小空白顺便增加一下。下面这个颜色已经很淡了，我们在下面再找一些形状这些地方可以碰一下这的话就基本上就出来了我们只调了2笔颜色然后这个颜色已经用完已经没有颜色了，很干了。这个时候我们去加水，不调颜色了我们去加水分，加很多水，超级多大家看我毛笔立起来就已经水分就掉出来了。这个时候我们来画这个虚的地方这些空白我们也要让它有东西。现在基本上是水来润染一下，过渡一下
我们只调了2笔颜色就画出了这一朵，然后我们加水把这个地方虚的地方增加了一下。现在这个纸已经等于说下面这个虚的地方已经全部打湿了，我们还要调一笔来调整花的整体和外形。现在毛笔的颜色已经没有了啊，然后我们再调一笔颜色，这一笔颜色我们就要调少一点了。我们来整理这个哪些地方，比如说像这一半它很跳，我们要去把它整理掉。这些重的地方已经很重，我们不需要去整理了啊。那么我们现在调了这一笔来碰一下，这个地方很重啊，这里碰一下，让它有一个过渡色。这个花瓣很突然，我们在旁边加一笔然后把旁边的也补充一下，因为刚才已经打湿了现在加的颜色它会跑到这个纸里面去，它会很虚的最重的是中间部分，这个就整理一下就可以了。这的话基本上就出来了如果觉得整理还不够，那么还可以补充，后面的都是一些调整最关键的是前面那调色的那2、3笔所以呢调整一下就行了。如果不够匀可以再沾水，再去补充一下，转一下它会很透亮这是卡纸，所以它的这个水韵和宣纸不一样如果是宣纸这样画的话呢，肯定会糊掉的，因为这是卡纸不同。好，这一朵花就基本画完了比较简单了对，一般都是中锋、侧锋并用我的这个画法，我现在这种感觉是不光是中锋、侧锋了，还有很多散锋、立锋各种锋都用，随意画了，基本上就把它打乱掉了，等于我们画一朵小的把它打乱掉比如说像我这样推上去，是不是往上的是不是逆锋，是吧然后往下的各种形状它会接起来这些花瓣的形状你就还没画完，它这些形状就已经很好看了因为它很有变化我们画画就是在找变化，而且我们画画就是在书写我们想表达的物象。那么书写肯定要有一种书写性它才会有一种感觉。如果画的太规矩它就不是这种写意的状态它就是比如说像画墨骨，可以认认真真的慢慢画慢慢的把它画得很像或者画得很扎实。但是写意画它就需要这种状态点写这种连贯性出现的这种笔形越随意越好大象无形，我们不需要画的那么像，谁都知道画的这个是牡丹花不需要把它画的有多像当然像它也是有难度像它也有像的好我们画的不像的也有画的不像的这种味道这朵小花我们就画完了